快点干活，别想着逃跑！我叫林凡，3天前被骗到了缅北诈骗园区，每天被逼着下矿淘金，淘到的金子必须1分不少的上交，否则……我再强调一次，你们这些猪仔的工作就是把这些石头凿开，看看里面有没有黄金，上交给我们。谁要是想逃跑，我就送他一颗枪子儿。是，这里没有法律，没有秩序，他们是真敢杀人啊！看着我干什么？好好干活！是。走。哎呀！这石头怎么散发着七彩光芒啊？啊，这么大的一个石头，就这么变成金子了？难道我的双手变异了？没想到我的双手变异之后，居然能够点石成金。这金块得有5、6斤重，至少也值200多万。还是要抓紧想办法逃出这里，再把金子出手，我就能过上好日子了。幸亏没人看到，还是先用衣服盖起来吧。这金子这么显眼，要是我有个地方能把金子藏起来就好了。哎，林凡这小子鬼鬼祟祟的藏了个什么？该不会是凿到了金子，然后想私吞吧？我要是举报他的话，那我晚上就能加鸡腿吃了。报告，林凡挖到了金子。他要私吞，居然有人私藏金子，这小子真的不怕死啊！彪哥，我可没有啊，他胡说八道！报告，我明明看见了，不然他脱衣服干嘛？那衣服下面肯定藏着金子，不想上交。彪哥，我是天太热了，脱个衣服散散热，这很正常啊。这你小子要是敢私藏金子，就等着被剁碎了喂狗！滚一边去！你小子要是敢私藏金子，就等着被剁碎了喂狗！滚一边去！只要衣服下面盖的是金子，哪怕是1小克，林凡就死定了，我也能加个鸡腿吃。嘿嘿嘿。啥也没有啊！怎么可能啥也没有？我刚明明看见林凡把衣服盖住了啥。彪哥，再好好找找。今天晚上没饭吃。彪哥，我刚刚明明看到了。再看今晚把你滚出笼！哎呦，还好，我双手不仅变异了，右手中还有一个意识空间。刚才用衣服盖住金子石头的时候，那金子石头就自动进入到了右手空间里面了。不过这个李二狗还真他妈的贱啊！当初把我骗到这里来，现在还背刺我！放饭了，放饭了！吃饭了！哎呀，走！终于吃饭了！今天晚上我必须逃出去！凌晨3点了，这个时间是人睡得最熟的时候，也是矿区站岗的打手最犯困的时候。今晚我一定要逃出这里。到处都是看门的打手，而四周的围栏都设置的有高压电，到底怎么样才能逃出去啊？林凡，大半夜不睡觉，你要跑啊？李二狗，你怎么在这儿？当然是跟踪了。晚上害我没吃上饭，挨了2嘴巴子，这事我可记着。彪哥，你看我没骗你吧？林凡就是要逃跑。这晚上的时候刚毙了一个，居然还有人想要逃跑，放起来！彪哥，我的奖励。放心，你今天立功了，明天赏你2鸡腿。谢谢彪哥，谢谢彪哥。知道为什么大半夜的把你们都叫起来吗？就是因为你们这些人放着觉不睡，偏偏想着逃跑。那就再让你们看看逃跑的下场，带上来！要不是二狗举报有功，这林凡可就逃跑了。啊！今后你们都给我记住，以后再有人要是逃跑，你们若举报有功，就赏你们2个鸡腿吃。现在，等一下。
老板娘，现在国际金价暴涨，客户要预定200斤黄金，这可是大生意啊！现在采出多少金子了？回老板娘，目前整个矿区的产量累积起来已经达到了195斤。那剩下的5斤黄金什么时候能采出？最快1周。客户要求明天天亮前必须交付。这怎么可能啊？每天黄金产量也就几十克多点啊！我养你是干什么吃的？给我想办法！天亮之前要搞到5斤的黄金，就算加班加点也做不到啊！我有办法，在半个小时内搞出5斤黄金。你有什么办法？吹什么牛呢，林凡？老板娘，他今天晚上想逃跑，我正准备枪毙他。闭嘴！说来听听，你有什么办法？把他给我松开！我告诉你，你要说不出个所以然来，我就把你脑袋打圆花。老板娘，我能在半个小时的时间就能凿出5斤黄金出来，但我有个条件，我要自由，我要离开这里。矿区里该开采的地方我都开采遍了，哪儿还能找出5斤黄金来？那你就别管了。若是你真能解我的燃眉之急，那给你自由，未尝不可。那老板娘在这里等着，我现在就去那边的河床凿石淘金，你们都别跟着我，跟着我的话，我就凿不到金子了。去吧。你们俩去跟着他，别让他再耍出什么花样给逃跑了。要是有人在你的矿区跑了，那就说明你的管理出现了很大的问题，有很多漏洞，你也就没有必要活着存在了，懂？懂。就让他一个人去，我倒要看看这个男人能有什么过人之处，会不会给我带来什么惊喜？双手变异，给我变出5斤重的金子。至少要与真品相似率达到50%以上，才可进行变异升级。原来是这样，那我就明白了。看来之前我双手点化出的黄金石头，其内部是有与黄金成分相似的东西，才能变异成黄金石头啊！我还以为随便变呢。唉，算了，将我右手臂空间里存放的黄金石头取出来吧。现在只能把这块石头交上去了，虽然有点不舍，但还是保命要紧。只要把命保住，再加上我双手的异能，赚钱不是问题。老板娘，幸不辱命，5斤重的黄金我给凿来了。不可能吧？这个矿场真有这么大块的黄金？黄金石头是在河床那儿凿到的？河床那边我之前让人用金属探测仪探测过很多次了，就连金沙都被我们挖出来了。你这黄金石头不会是假的吧？你要是不信的话，可以拿去鉴定一下。这软的，是真的。没想到啊，在我的矿区还有这等淘金高手，几分钟之内就能淘到一块5斤重的黄金。运气好而已。老板娘，按照规定，你可以给我自由，放我走了吧。不着急。老板娘，你这是想反悔？我反悔了，你能怎么样呢？来人，把他给我带到我别墅里去。走吧。老板娘，你应该不是一个言而无信的人吧？你要是反悔了，不放我走，这事儿传出去，会对你一言九鼎的声誉有影响的。林凡，大夏人，之前在工地做搬砖的工作，算是社会底层员工，生活拮据，连个女朋友都没有。哼，还整天做着发财的白日梦。3天前被同乡李二狗带来缅北打工，做了淘金人。老板娘，你的资料前面说的都对，我是个屌丝，也幻想着发财，这是每个屌丝的梦想。但有一点我要纠正，这资料后面是错的，我不是跟李二狗来这打工的，我是被他骗来的。他跟我说，只有他的亲戚在搞大工程，要是我跟他把这个项目谈下来，我们都能做包工头，所以我才来的。但谁曾想，这地方进来容易，想出去简直是做梦。现在被不被骗已经不重要了，重要的是你淘金的速度。我从来没有见过能像你这么快的，10分钟内能淘到5斤黄金，一般人绝对做不到。所以我决定让你留在我身边，跟着我干。所以，这就是你不放我离开的原因？是啊。你在矿区做淘金工，又没有薪水，能吃个饱饭就不错了。但跟着我干，我能让你年收入100万以上。
年入百万，听着很诱人呀。可是我双手变异了，等离开这里，天下之大，哪里都能让我发财呀。谢谢老板娘的厚爱，但是我是被骗到这儿来的，所以我……看来你是对被骗这事儿耿耿于怀啊。我还听彪哥说，你逃跑的时候被李二狗举报了。对啊，那个混蛋不是人了。我帮你报仇。我犯什么事儿了？你们为什么把我抓这儿来？你欺骗了林凡，现在该得到应有的惩罚了。不要！这谈下去。你不是总是对被他骗这件事情耿耿于怀吗？现在我帮你把他宰了，替你报了仇，这下你没了心结，就可以跟着我干了。老板娘，不得不说，你是个不折不扣的疯女人，人命在你眼里啊，简直就如草芥一般。你这话，我就当你是在夸我。现在摆在你面前的路，你应该知道该怎么选了。知道，如果不跟着你干，我下场就跟他一样了。聪明的小伙子。但是我是一个不喜欢被约束的男人，所以啊，按照约定，你要放我离开。小子，我们黄姐好说歹说拉拢你，你还不识好歹？你家主子还没开口说话，你这只狗跑出来，搁那狂吠什么呢？你敢骂我是狗？你是第一个敢拒绝我的男人，你知道后果是什么吗？你刚刚不是给我演示过了吗？会和李二狗下场一样，但我猜你不会杀我。哦，何出此言？因为我的实力摆在这儿，放眼整个矿区，甚至整个缅北都没有人比我淘金能力强，所以你不会杀我。希望你不会杀我吧，我也是在赌啊，毕竟你这种女人杀人不眨眼的。你说的没错，我确实不会杀你，毕竟以你淘金的速度，一般人还真比不过你。10分钟之内淘到5斤黄金，简直是闻所未闻。所以，我放你走。你赌对了，这老板娘看中的是我的能力啊，但她太狠了，我不会给这种人效力。既然老板娘发话了，那我就告辞离开了。嗨，别着急走啊！你这是反悔吗？我红葵说的话从来不后悔。不过你在我矿上累死累活干了这么多年，饭都吃不饱。来，这些你拿着，买卖不成仁义在，交个朋友。这是啥意思啊？还给我钱？不过不要白不要，毕竟被骗到这里来，到现在还身无分文呢。谢谢。红姐，为什么让他走啊？为什么不让我一枪崩了他？你为什么还要给他钱呢？就你这脑子，怪不得只能在矿区当个打手。你能不能动动脑子？像林凡这样的人，就算我放他走，他也逃不出我的手掌心，迟早有一天要为我所用。我给他钱，是为让他知道我是看重他的。另外，找个人跟着他，时刻监视他的动向，争取早日拿到他的把柄，他就会心甘情愿地跟我了。抓他把柄？那为什么不用枪直接威胁他呢？威胁和把柄能一样吗？你威胁他，他每天都想着要逃走，但是把柄就不一样了。拿到他的把柄，他就得心甘情愿地给我做事，懂吗？哦，哎呀，终于自由了，连空气都是新鲜的。虽然现在天已经快黑了，但是我必须要尽快的搞钱，把自己强大起来。但我现在双手的能力，只能用相似率超过50%的材料变出真货，还是得去古董铺子看看，那里的仿真货最多。哟，看古董啊，随便看啊。这个还有里边那2个，拿出来给我看一下。哎呀，小兄弟啊，好眼力啊！这可是南朝的琉璃花瓶，据说南朝皇后插花用的。还有这个翡翠手串，可是周朝皇上戴的手串。还有这个字画，那绝对是神来之笔啊！是江南4大才子联手创作的，厉害吧？老板，看来你对大夏的文化了解很深啊。嗨，我们做古董生意的，当然对每个古董背后的故事都了如指掌了。说的天花乱坠的，那你这到底是真品还是赝品啊？要是赝品，假一赔10。如果你是行家，大不了赔你10一个。
不过看你穿着也不像是鉴宝的行家，嘿，顶多就是想买个古董玩玩。先试试这3个古董的真假。双手变异，给我变！普通材质，相似几率不到1%，无法变异。真是验证了一句话：古董铺里没古董啊！双手变异，看看这幅画的材质。该字画未检测到古人笔迹，相似几率0，无法变异。哎呦我去，又一个假货！希望这个花瓶内部的材料相似几率能达到50%吧。该花瓶为拼接赝品，但内部材质符合南朝古董，相似几率达到60%。终于来了个能变异古董的花瓶啊！南朝古董，不知道能卖几个钱。接下来就是想办法把这个花瓶买到手里，再拿来变异升级了。小兄弟啊，你到底买不买啊？我看这个花瓶不错，咋卖呢？你要是诚心买啊，给这个数200块。你逗我玩呢？200万？200万？老板，你可真敢狮子大开口啊！这是南朝的古董，没跟你多要。这玩意儿就是个拼接的赝品，根本不值200万。你当我是冤大头啊？我不要了。没想到这小子竟然是个识货的。哎，兄弟，我们做买卖呀，许我出价就许你还价。你给多少钱？20万。200块。200块。哼，你这砍的也太狠了吧，兄弟！这花瓶到底是真的还是假的，你自己心里清楚。它虽看着好看，但它就是个普通的插花花瓶，也就拿回家当个摆件儿。你若是诚心卖，咱就成交。这花瓶我150收上来的，其实卖200块也不吃亏。再说了，都1礼拜没有开张了。行，就当我交你这个朋友了，成交，拿走。行了，钱货2千，这花瓶就是我的了。哎，兄弟，我这店里有个规矩，东西一旦出柜台，可就概不退还了。要不咱签个字据？行啊，我这就拿，请签字。老板，字据签好了啊，以后啊，这个花瓶就是我的了。就算它变成真的，那也跟你没有任何关系。我卖给你的就是个假货，怎么可能变成真货？这小子还以为自己占便宜了呢。开始变异，搞定。老板，有没有新古董啊？哎呦，果敢总，你可算来了！我这刚到了一个新货，可是费了3个月的时间才在大夏托人搞到手的，我给您取。果敢总，您睁眼！果敢总，这不就是缅北特别喜欢收藏古董的那个商人吗？看来我这花瓶啊，要有买家了。老莫，你给看看真假。老板，这幅图画的不错，但是仿造痕迹太重，是假货。哦，怎么可能是假货呢？这是江南4大才子画的，你肯定鉴定错了吧？这画啊，墨水痕迹太重，稍微懂点的人都能看出来。你作为收古董的老板，不可能看不出是假货吧？是，我那么信任你，你居然拿假东西骗我！哎呀，本想着找个假货糊弄一下果敢，不曾想他却带了个懂行的过来。哎呦，果敢总，我哪敢骗您呢？我也是被骗的一方啊！要不，果敢总，您再看点别的。哎呀，不用看了，你这一屋子都是假东西。这花瓶，小兄弟，你这花瓶能让我看看吗？当然可以啊，来，多谢啊。妙啊！这可是南朝的花瓶啊，距今已有几千年的历史了。这花瓶是真货，比那小鸡吃米图贵多了。哦，你这花瓶卖吗？正愁着怎么把花瓶卖给对方呢，没想到对方却识货的认出了这花瓶价值。你打算出多少钱卖？你打算要多少钱？200万，可以成交。不是，果敢总，这小子手里的花瓶是我200块钱刚卖给他的，怎么可能值200万？是不是看错了？我深耕鉴宝行业20余年，不可能搞错的。这就是南朝的古董。既然您出200万，那就成交吧。小兄弟爽快，正好这皮箱里啊有200万，请拿好。别走啊，果敢总！
这东西一转手就卖了200万，不行！等等，小子，你不能走。这个花瓶是我200块钱卖给你的，我不知道它是真的。现在我不卖了，200块钱还你，你把这箱子给我留下。你忘了咱签的协议了吗？我没忘啊，我协议签的是东西卖出去概不退还，但是我不知道花瓶是真的呀，所以咱们的协议啊无效。现在协议没了，这箱子呀是我的了。兄弟，要点脸吧！哼，现在有钱了，是时候换套新行头了。这换身行装就是不一样。哟，这有钱了是不一样啊，连行头都换成名牌了。你带着这么一帮人包围我，什么意思？你说什么意思？明确告诉你，你把今天卖的钱都给我，这件事儿就一笔勾销了。这钱是我自己凭本事赚的，我连1分钱都不会给你。你是敬酒不吃吃罚酒啊！兄弟们，干他！啊！我的双手居然有这么强大的力量！我知道了，我的手不仅能变异，还拥有着超越常人的力量。既然这样，我还怕什么？继续站起来干他！老板，这小子看起来没有那么文弱，他是个练家子。你们都是废物吗？继续站起来干他！你要干什么？你站着别动！怎么，我这笔钱你还想要吗？哎呀，别打，我不要啊！我道歉。怂货，滚！救命啊！救救我！救你？我跟你认识吗？求求你了，救救我吧！我是丹家的大小姐，日后必有重金酬报。丹家大小姐，以前在红葵矿区的时候，我好像听人说过，是那个管控缅北地区最大金矿的丹家。没你的事儿啊，赶紧离开！好。老公，你就这样不管我了吗？老公？你叫谁老公？我们就是怄气而已，你不要不管我。啊？你没听到吗？他喊我老公。作为男人，我要是不管他的话，是不是太不负责了？小子，你识相一点，想英雄救美。我告诉你，小心不知道死字怎么写。那你告诉我，死字到底怎么写？兄弟们，男的弄死，女的绑走。好了，搞定。你身手这么好啊？这算什么？我待会儿给你安全送回家吧。你不问我他们为什么要绑架我吗？与我无关。小姐，你没事吧？我听说猜霸的人要去绑架你，我正打算带保镖去寻你。没事，多亏了林凡来救我，不然我还真就被绑架了。走吧，去我别墅里坐坐，正好设宴款待你。好。林凡，没想到你的身手这么好啊！有没有兴趣跟着我干？日后负责保护我。没兴趣，我想要自由。好，不勉强。我看你不像是缅北的人吧，应该是大夏人。那这样，为了报答你的救命之恩，你有什么条件尽管提。我想赚钱，我想在缅北立足，建立属于自己的势力。虽然我有双手变异，赚钱不是问题，但终究没有自己的势力。赚钱的同时，正好可以借助丹家的背景，搭建自己的势力平台。没想到你的志向这么远大，我喜欢这样的你。那这样，明天有个大会正好要参加，顺便带你见识一下缅北的上一军。哎，丹兰小姐，这些石头摆在桌子上是干什么？赌石吗？这些石头啊，可不是用来赌石的，
而且切开之后也不会有翡翠原石的存在。那是什么作用啊？这个世界啊，不仅有赌石，还有赌金，是缅北地区最奉行的玩法。赌金？是啊，这里啊，不仅有淘金人，还有赌金客，而这些就是赌金客。他们会疯狂地购买从原始矿区运送过来的料子，然后再以国际市场金价的1/3去进行赌金。如果切开之后呢，里面有金子，那么就会大赚；但如果里面什么都没有，那就只能认栽了。哎呦，这不是丹兰小姐吗？你怎么还敢再来赌金赛场啊？哦，我知道了，你上次和我对赌之后输了个精光，你这次来一定是想一雪前耻。哈哈哈哈！我只是带我的朋友来长长见识。丹兰小姐，你和那人有矛盾？之前我和他赌金的时候输了很多。那你想不想赢？当然想啊，可是他的变金能力在缅北是数一数二的，一般很少有人能赢他。我帮你赢回来怎么样？你帮我，你能行？对啊，你帮我，我帮你，这叫互惠互利。而且我之前也是一名淘金客。哎，丹兰小姐怎么不说话呀？你是害怕了吗？慢菜，你不就之前赢了丹兰小姐一次吗？有什么得意的？正好我是丹兰小姐今天请来的淘金师，有着超强的变金能力。今天呀，我就代表丹兰小姐和你赌一次，怎么样？大家都来看看呀！丹兰小姐找了个高手，想要找回之前输掉的面子啊！哈哈哈哈！上次丹兰小姐在这里和漫才赌金，结果输了1个亿，走之前说再也不赌金了。看来这次还敢来，是真的找了个高手。不见得。你看他带的那个猛将，长得很陌生，不像是咱们圈子里的人。小子，你想和我赌，那我就和你玩一玩。对了，你找的这小子能代表你吗？当然。好，那咱们这次除了赌钱之外，再加点赌怎么样？加什么赌？赌你身上的衣服。你如果要是输了，那你就在这儿当众给我们跳脱衣舞怎么样？毕竟丹兰小姐的身材，我也想看到底苗条不苗条。慢猜，你别太过分了。既然选择加这个赌注，我答应你。不过要是我们赢了，你之前赢丹兰小姐的1个亿如数奉还，并且我要断掉你一只手，当做你嘴贱的后果。你这个赌虽然有点狠，但是我不会输。接下来咱们开始赌啊！这片石头都是从原始矿区中运过来的，没有人提前验过，所以能不能从这石头里赌出黄金，全凭本事。是你先选还是我先选？我让你先选。行。你怎么让他先选？这赌金的第一要素，谁先选谁就占了大便宜。怎么，你紧张了？当然紧张了。你们刚才对赌的时候，我都没有吭声，但你也没问我意见。而且你要是输了的话，我可是要当众脱衣服的。放心，我不会输的。况且要是真输的话，衣服不用你脱，我来脱。这块石头呈现金色斑点，且金属色泽柔和，这块里面必有大货，就这个了，绝对能切出10几斤重的金子来。哈哈哈哈！选的石头倒是挺大的，但大的石头不一定能切出金子来。你小子别比拼，赶紧挑选你的石头，我还等着脱丹兰小姐的衣服呢！啊！哈哈哈哈哈！漫猜先生是为我们大家谋福利呀，我们也想看一下丹兰小姐的内在柔美啊！都闭嘴，起什么哄？该石头内部含有石英石材质，消死几率为0。该石头内部含有沙金，消死几率70%，可以进行变异。我去，70%的变异指数，我就选这个了。这块石头没有任何的金属光泽，你竟然挑这个，怕不是赶着要输啊？林凡，要不还是换一块吧？相信我。这算了，他毕竟救过我，哪怕输了，也算是我还了他一个恩情吧。石头既然已经选好，便不能反悔。
工作人员，来，将我们的石头称重。漫猜先生的石重是15000克，接下来称林凡先生的石头。林凡先生的石重是5000克，按照全国国际市场金价的1/3计算，也就是300元一克。漫猜先生需要支付450万，林凡先生需要支付150万。我的石头才10斤重，对方的30斤重，而且是用克买的，真是疯狂的赌注啊！刷卡吧。刷卡。先切谁的？那就先切我的吧，毕竟我的石头有15000克重。要是这石头里面能切出5000克的黄金，那么你小子就算输了。这块石头竟然没切出金子，难道漫才先生看走眼了？以我的经验来看，我选的这块石头绝对有金子。再切，再切。出金了，出金了！漫才先生不愧是赌金的高手，这块金子起码得有2两重。恭喜漫才先生切出100克黄金。哎，马马虎虎吧，虽然没有想象的那么重，但至少这金子也有100克。切出个2两重的黄金，我看你都要高兴的跳舞了。小子，你在这嚣张个什么玩意儿？你看看你挑选的那块石头，没有金属光泽，且外皮没有金点。以我赌金这么多年的经验来看，那就是块鹅卵石，什么东西都切不出来。漫才先生说的对，我赌金也很多年了，我看着他挑选的这块石头，怎么看都像是鹅卵石。别一会儿什么都开不出来，哭鼻子。笑到最后才是笑。林凡先生，看在丹兰小姐的面子上，其实这块石头虽然是从原始金矿那里运过来的，但是它的确是一块鹅卵石，因为挖机师傅装车的时候装错了，所以我还是建议您再换一块石头吧。什么？鹅卵石？林凡，咱们赶紧换一块去。哎，不能换。石头既然已经选好，无论选的什么，那都不能换。毕竟我们的赌楼已经开始了。人家主办方都同意了，说让我们重新选石，你凭什么不让我们换？没事儿，我也没打算换，就切这块石头。啊？切就行了。赶紧把他这块石头给切了，好让他知道死字是怎么写的。不用，我自己来切。你自己切？那可是石头，没有专业的经验师傅，切坏了，我们主办方可是概不负责的。没事儿，切不坏。那等一会儿不小心把你的手指头切断了，可没人负责了。哎，林凡，这就是一块鹅卵石，是一块普通的石头，你再换一块吧，里面没有金子的。没事。算了，看他自信的眼神，就算真的是一块鹅卵石又如何？毕竟他救过我的命。双手变异，我希望这次能变异成外表还是石头的表皮，内在全部是金子。没问题。变异制度100分版，成功变异1000多金，开启下一阶段，挑手上级功能。我的双手还能升级呀！第2次解锁新技能，探知地下。我操，探知地下，这一次我还能知道地下有什么。哎，爽啊！有机会一定得试试这个技能，但眼下还得先切金才行啊！天哪，出金了！有这么多黄金！什么？出金了？这怎么可能？鹅卵石怎么可能出黄金啊？真的出金了！真的假的？这小子的真的预知开出来了！这怎么可能会出金啊？你在作弊！肯定是调换了一个拥有黄金的石头来切的，要不然这鹅卵石怎么能切出这么多黄金来？我作弊，你不妨看看这四周，大厅装的全都是监控。
我要是作弊的话，能逃得过这监控的捕捉？切，就算我作弊了，谁能奈我何啊？你们根本找不到任何证据。漫菜先生，林凡先生说的对，若是作弊，监控能拍到的，还能给出预警声音。所以说，林凡先生没有作弊。好，就算你没作弊，拿着鹅卵石切出来这么多黄金，这不符合常理。我这鹅卵石开出来黄金，那是老天在帮忙。你逼逼叨这么多，是不想承认自己输的事实吗？把这块黄金给我称一下。好，2500克。慢猜，2500克对比100克，谁赢谁输，显而易见了。天哪，2500克！漫猜先生，按照我们之前的赌约，输给你的那1个亿，现在是不是可以兑现给我了？这怎么想反悔不成啊？ 1个亿而已，我慢猜还是输得起的。哼，这是你之前输给我的，现在给你。哼，不过我们赌还没有结束，我要和你再赌一把。哼，我操！漫才先生居然挨了一个大逼斗，敢打我！打你怎么了？你赌头都没兑现完毕，就想再赌一把？你的脸呢？1个亿的赌头我已经兑现了呀。好，那要不要我帮你回忆一下，我刚刚是不是加了个赌头，要断掉你那只手？这什么这？这个赌注要兑现了，我就再陪你玩一把。咱们先赌，等赌完了再说这赌注的事儿。哈，你想赖账啊？我没有想赖账，我只是说想再赌一把，因为我不服气。我是兑现赌头。喊什么？愿赌输。你这样欺负我们老板，你图死！我愿赌服输。要是因为这件事情打的，那说明我们才输不起，还不赶快找纱布给我包起来！是。现在可以再赌一把了吧？当然可以，奉陪到底。行，要是我赢了，我这只手所受的屈辱会加倍奉还给你。好啊，那你想赌什么？哼，我赌金的能力很强，但是玩赌石更是如此。我们就玩赌石吧。我还以为什么呢？原来是赌石啊。不过就在这不，这儿的石头只能赌金，咱们去赌石矿去。好，走。这就是咱们要赌石的场地，里面所有的石头，任你挑选。漫才，你说带我们来赌石，结果就把我们带到你的矿区来，你能要点脸吗？咱们之前说好赌石，又没说在哪儿赌，这也不算违背口头的约定。林凡，要不咱们还是不赌了吧？这地方是漫猜的矿区，好的石头肯定都被他已经给挑选完了，咱们根本就选不到。其实在哪赌都无所谓，主要是选石。怎么这么犟啊？之前你赌金能赢，不代表赌石你也能赢啊！这地方是漫猜的矿区，好的石头都不在，你明白我的意思吗？大小姐，放心吧。漫猜，说说吧，赌头是什么？赌头很简单，你这次要再赢了，我就再给你1个亿；反之，你若再输了，不好意思，我就要把你大卸8块，熬汤喝。这个赌头听起来好像不错，来吧，开始吧，我已经迫不及待让你输了。让铲车把所有的原石都给倒过来。是先生。
把石头运过来。走吧。现在可以从这些石料中选石了。哎，但是要切记，虽然咱们有赌头在先，但你选这些石头也是需要花钱来买的。漫猜先生，你可真会做生意。赌头开始之前还不忘了挣钱。哼，别废话，开选吧。现在价格就按每斤500块钱，让你先选。好啊。双手变异，探知内部结构信息。该原石内部变异几率30%。该原石内部变异几率10%。该原石内部变异几率20%。这些石头内部的变异几率都达不到50%啊！哎，漫猜先生，你们这么大片矿区，就只让在这点石料堆里挑选石头吗？没有一个我相中的。你也可以去他们的区域挑选，但是价格是比较昂贵，每斤1000元。好。该原石内部变异几率5%。该原石内部变异几率8%。该原石内部变异几率9%。这挑来挑去都达不到变异的条件，难道这么多石头内部都没有翡翠的吗？再挑挑看吧。双手变异，探索内部结构。哎呦，这个石头怎么这么冰啊？相似几率达到60%，符合翡翠变异条件，是否进行变异？这块石头相似几率达到60%，这说明这石头内部就能切出翡翠来了。就你了，给我变异！变异完成度100%。很好，接下来就等着切石了。哎，我靠！会发烫的地面，这什么情况啊？难道地下有好东西？肯定有！之前我的双手解锁了新技能，说是能探知地下。试试能探个什么东西出来。这地下什么石头啊？咋还会是铜色光芒呢？不对，这是铜啊！该地下矿脉符合铜矿变异几率超50%，可以对该地下矿脉进行变异。我这个乖乖，50%的几率变异铜矿，这要是全部变异下来，这整个地下矿脉都是我的，那我岂不是发达了？好，看来我得想办法把这边铜矿和这个赌石矿搞到手才行啊！没事吧，林凡？怎么摔倒了？没事儿，就是刚才脚崴了一下。那你石头选好了吗？要是没有选好，大不了咱们就不与漫猜赌石了。你放心吧，我选好。哼，浪费那么多时间，石头选好了吗？我是选择这一块，接下来该你选。外表普通，不见翡翠绿，这石头一看就不会出绿。你确定选好了？哼，要不我再给你一次重选的机会。确定。那好，该我了。去把珍藏的那块石王搬过来。是，老板。哼哼哼，我这次要赌的石头就是这个，咱们开赌吧。漫猜，你怎么不按套路出牌呢？之前说好的就在这个矿区里选石头，结果你却让你的人搬这个石王过来，
这个石头里面肯定会出绿的。你这不是给我们下套吗？丹兰小姐，咱们之前说好的赌石不受任何东西限制，而且我这石王就是我这矿区里的石头。之前我把它采出来，只是没有切石而已。现在在这个时候拿出来切石，也不算违背咱们赌石的规则吧？你这是胡搅蛮缠。说句实在话，这一局我吃定你们了呀！那不如在这个时候加个赌注吧。有意思，面对我这个石王，你居然还敢再加赌注？赌什么？你说。我要赌这个赌石矿区的所有权。你小子胃口不小啊，竟然想要我的矿区？对，既然你都把你的赌石王给拿上来了，我赌的大一点，不可以吗？况且，我要是输了，你可是要我的命。可是你的命在我眼里不值钱啊！我之所以和你赌石，就是要找回在赌金赛场输掉的面子。说了这么多废话，无非就是怕输，舍不得你的矿区。行，我漫才在缅北混了那么久，还从来没有被人这么激过。这个临时赌我接下了，不过我要增加赌头的对等条件。什么条件？你说。我这个矿区年产值几千万，而你这条命却不值几千万，所以呢，你想赌我的矿区，那么必须得提供相对等的资产。我目前没有这么多。啊不，你有。丹兰小姐的家产也是几个亿，所以绝对可以赌得起。漫才，你想借此机会赢走我丹家所有的资产？嘿呀，你们不是也要借助这个赌石的机会来赢走我的矿区吗？所以我输了，矿区就归你们；要是我赢了，你们丹家的资产归我，这才叫对等赌石。这我得和丹兰小姐单独聊一下。林凡，要不咱们不接了好不好？你怕我输？毕竟赌的是我的家产啊。没事儿，相信我，我不会输。要是输了怎么办？我就什么都没有了。还是那句话，相信我，我不会输。罢了，反正这一次你救了我的命，如果那天晚上你没有救我，我可能就不在这个世界上了，也相当于什么都没有了。那就豁出去赌一把吧。这个对赌我们接了。哈哈哈哈，有魄力，那就开赌吧。把切石机抬过来。是。那你先切石吧，我也想看你这块石王里会有什么好东西。行，那就让你长长见识。切吧。涨！出绿了，不愧是石王啊！是啊，看来我这块绿还不小啊！我的天哪，居然是冰种紫罗兰品种啊！哎，这可是除了帝王翡翠之外最珍贵的翡翠了。这块石王，那么多的赌石专家鉴定，里面必定有好货。果然没让我失望啊！冰种紫罗兰，完了，这把对赌我们要输了。丹兰小姐，别这么沮丧嘛，万一我的石头能开出来帝王翡呢？不可能的，能被漫猜称为石王的石头，肯定就是这矿区里最顶级的石头。而且帝王翡翠是被玉石界奉为神一般的存在，不可能那么轻易就能切得出来的。我这可是冰种紫罗兰翡翠，小子，你认输了吧？我的石头还没切，为什么认输？把它切了吧。不见棺材不落泪，把它切了。就这种石头，表面上一点绿都没有，就算切出来，肯定啥也没有。好像出绿了。哎，不过就算出绿了又怎样？顶多是个翡翠里面最低级的豆种翡翠吧。这鲜艳水润的绿色，仿佛一道山间清泉流淌而出。这石料里面竟然开出了帝王翡。
帝王妃，这下漫才先生算是输了。林凡，我们赢了，赢了！我就说我们会赢了嘛，这次你信了吗？信了。没想到你这么厉害。你小子走了什么狗屎运？这普普通通的石料，这怎么可能切出了帝王妃？你是怎么切出来的？只能说明我选的石料。按照赌约，丁种紫罗兰对战帝王妃，谁赢谁输就不用我再多说了吧，漫才先生。我接连2次输给你了，我不服气啊！我这狮王为什么会输给你的呀？因为你是反派呀，你不是主角啊，你没有外挂呀。别废话了，按照赌约规定，现在这个矿区的主人是我啊。这怎么，漫才先生想反悔？如果我反悔了，你们俩又能怎么地呀？啊，这里可是我的矿区，是我的地盘，我只要一声令下，他们就能把你们2个给撕碎。来呀！谁能把这2个给我打死了？今天晚上我给他加鸡腿，再额外奖励100万。哼！哎，都别听他说的，有鸡腿吃，还有100万。兄弟们，上打他！林凡，这么多人，我们打不过。没事，放心吧。给你们好言相劝，你们不听啊！现在我只能用拳头来说话了。这男人也太帅了吧！居然一拳一脚就把几10号人给放倒了呀！我刚刚好像听到有人在夸我帅。很能打就了不起吗？去，给他们点颜色瞧瞧。怎么，漫才打不过我们，就准备用枪吗？要是弄死我们，你就不怕我们单家找你问责？这后果你承担得起吗？你说的没错，我要是把你俩弄死，单家肯定会来找我。但是找不到尸体，不就是死无对证了吗？给我开枪，毙了他俩！如果破不了子弹，那我力大无穷的方法留着还有什么用呢？给我破！这小子的拳头可比100%空手接班人要厉害100倍啊！还能用拳头击碎子弹。这小子什么怪物啊？子弹居然也能用拳头打碎！你这拳头到底是什么材料做的？居然能一拳把子弹给轰碎！这就是肉身修炼的极致的效果。别说能轰碎子弹，甚至整个矿区啊都能翻个地朝天。你这也太厉害了吧！你朝我走过来干什么？你给我站在那儿别动！你们2个还愣着吃屎啊？继续开枪射他呀！漫才先生，他能用拳头击碎子弹，就算再开枪也无济于事啊！我看我们还是投降算了。饶命啊，林先生！刚才都是漫才先生让射的，你要是生气，你找他算账。哎呀，2个废物啊！胆子就这么给吓破了。烈凡大哥，其实我的胆子也被你吓破了。怎么这么快就跪了？刚刚那股嚣张劲儿呢？被你吓没了。别打了！我兑现之前的赌约，这个赌石矿区现在就是您的了。真的吗？真的。我现在就让人去你心一说。去。好了。林先生，这矿区现在就是你的了。那既然这个矿区现在是我的，那你这个外人怎么还不赶紧滚啊？是，我们现在就滚啊！厉害的男人，没想到这么快就有自己的基业了。
虽然现在整个矿区是我的，但是我在缅北没有多大的影响力，所以还得仰仗丹兰小姐你。没事儿，你呀救过我的命，现在还帮我找回了面子，赢回了我的钱，我的人脉资源全都会无条件的给你用。那眼下这些人，他们如果猜的不错的话，都是慢猜抓过来的，你打算怎么弄？虽然慢猜的打手全都走了，不过我可以派人帮你监管这个矿区。还他们自由吧。是吧？你要还我们自由？对，还你们自由。不过你们要是愿意留下来，我可以满足你们的一日三餐，还可以让你们有正常的收入，你们自己选吧。我们要自由，我们要自由。好，即刻起你们自由了，可以离开这里了。回家了，我们自由了，我们自由了。没想到你还是一个心善的男人。唉，因为我之前是个淘金客，所以理解他们渴望自由的心情。好了，你现在可以走了。我为什么要离开？你不离开，我怎么变异地下的铜矿，然后弄出来啊？你不想离开，那你想干嘛？都这个时间点了，要不我们去吃饭好不好？你不饿吗？啊，吃饭？我还不饿，要不改日吧？改日？讨厌。不过你救过我，提出这样的要求，我也不是不可以。什么？好啦，要不是对你有点好感，我才不会那么主动。走吧。In the early morning hours, someone waits for you. Among the blossoms and the 大小姐， flowers, he will 这是要干什么？ find you. 我待会儿还有事要做呢。不是说改日吗？怎么又不改日了？大小姐，你别误会啊，我不是那个意思。误不误会的都已经这样了，怎么？你不想吃吗？元真嘛，浪费我时间，影响我聊天。这男人到底是什么意思嘛？打晕我，还以为要开吃了呢，结果到嘴边的肉都不吃。我非要看看大半夜的不睡到底想干什么。这片的矿坑大概有2000米长，2000米宽。试试我的双手能够变异多少范围吧。双手变异，变！铜矿变异中，变异进度60%、80%、100%，变异完成，可覆盖铜矿范围1000米长，1000米宽。我靠，能覆盖1000米，这就牛逼了呀！得赶紧把这些矿洞给挖出来，那样的话我就能成为有钱人了。双手变异再次升级，解锁新技能双手修复。什么叫双手修复？修复什么东西啊？顾名思义，可以修复破碎的古董，使其达到完美程度，但前提是修复的古董必须是真品。我靠，这个好啊！修复古董技能，我喜欢啊！谁？给我出来！是我啊，丹兰小姐，你怎么在这儿？我不是把这个女人打晕了吗？怎么会跟过来呢？那个，我被你打晕了。我醒来的时候看你不在，我就想看看你在哪儿，没想到你在这儿。那个，大半夜的，你在这做什么呢？这怎么解释呢？不过我正愁着地下铜矿怎么弄出来，不如借助丹兰的背景。哦，其实我在这儿发现了一处地下的一个铜矿。什么铜矿？对，这就是为什么我和漫猜临时加赌的原因。天哪，林凡，你这运气也太好了吧！现在铜矿很贵的，
价格都快超过金矿了，而且金矿1年就那1点的开采量，这铜矿的价格明显更值呢。真要是开采出来，你绝对能赚翻。啊，对，我也是这么想的。那这样，我们合作一下，把这个铜矿给它开采出来怎么样？到时候我负责全方面的出人出力，然后你就分给我一些利润，如何？你想要多少利润？5-5开怎么样？哈，胃口不小了。铜矿是我发现的，你居然要这么多？我全方面的出人出力嘛。那我可以找别的合作商，缅北也不是单家独大呀。那我再退一步，4-6分账，28分账，3-7怎么样？28，真是掉进钱眼里了。好，28就28，那剩下的我来安排。好。老子白天输给林凡的地下赌市场，晚上就传出地下有铜矿的消息了。消息属实吗？消息属实。现在缅北地区许多的铲车、挖机、矿车都在往空区走，准备大规模开采。万菜先生，这一次我们亏不少啊！马上就近人马，老子要把矿区给抢回来！咱们真的要抢回来吗？那个林凡的拳头可是很硬的。拳头硬又能怎么的？花钱找雇佣兵，让他们扛着 RNG 过来，老子就不信了，他的拳头能弄碎子弹啊，还能弄碎 RNG。是。怎么样，林凡？我的行动力还可以吧？一个电话打出去，整个缅北的机械基本上都来了。说实话，丹兰小姐，你的行动力确实不错，但是动静太大了。我本来想着偷偷开采，你这一弄啊，差不多人尽皆知了，你就不怕有人觊觎啊？没事儿，谁敢觊觎？他就不怕我单家的权威吗？都别干了啊！谁再干，我一枪崩了谁！慢猜，你带着你的人过来是什么意思？能有什么意思呀？这阵仗你还看不出来吗？啊！我要把这矿区夺回来，要是不给的话，我这些人就会把你们两个打成筛子。虽然你的拳头能轰碎子弹，但是不知道能轰碎炮弹吗？哈哈哈哈哈哈！慢猜，要不要脸啊你？你已经把矿区输给了我，现在还想要回去？你这个名声要传出去啊！你慢猜的名声在整个金三角可就败坏了，到时候你再出尔反尔，谁还敢跟你做生意？哼哼，小子，我不吃你这一套。反正现在摆在你面前的路只有一条，要么把矿区给我，要么 RNG 轰碎你，我把矿区夺回来。从没见过你这样如此厚颜之人。哎，别这么说嘛，我这个人其实很讲道理的。白天输给你的是矿区的所有权，但是没有把地下的开采权输给你吧？所以现在我要回来的是地下的开采权，有什么问题吗？你明明就是听闻了现在这个地下有铜矿，现在想要抢回去。好，抢是吧？我现在就打电话，今天就非得跟你们硬刚到底。敢打电话？哼哼哼，你尽管的打电话叫人来啊，只要你不想脑袋开花。无耻之徒！这是地下开采权的协议，只要你签了，以后丹兰小姐的安全就不会受到威胁。反之，结果就不需要我多解释什么了吧？我签你！嘿，小子，你敬酒不吃吃罚酒啊！有种，你杀了我呀！我双手的能力是力大无穷，能轰碎子弹，但是不知道能不能轰碎炮弹呢。哼，
反正这是一个疯狂的世界，那一会儿干起仗来就试一试，大不了一死而已。好，林凡，你是我见过最狂的男人，被 RNG 瞄准，竟然毫不畏惧，看来得给你点厉害瞧瞧了。给他一炮，把他轰碎，弄死了之后，咱们重新接管这个矿区。OK。我看谁敢动林凡！红葵，哎呦，这不是金三角一姐吗？哪阵风把您吹到我的矿区来了？你还知道我是金三角的一姐啊？那我的人你也敢动？哎呦，你的人，谁啊？还能是谁啊？林凡。啊？什么？林凡是您的人？哎呦，这不是大水冲了龙王庙，一家人不认识了一家人吗？嘿嘿嘿，我赔罪，我道歉。嘿嘿嘿嘿嘿，这个林凡到底什么来历？居然还能和红葵这样的一姐人物有交道。我能得罪得起丹兰，却是得罪不起红葵呀。林凡，没想到你和金三角的一姐有相识啊！啊，这个嘛，一言难尽。难道这个女人还没放过我？怎么这么长时间不见，有点陌生啊？要不是我来得及时，你可就被漫猜的雇佣兵啊给突突了。就算你不来，这事儿我也能解决。是吗？我这几天可是派人监视着你的一举一动。你猜我来这儿要找你干嘛？红葵，你想干什么？没什么事儿，就是觉得你人挺好的。这个男人我保下了，还有你们白天签的那份矿产协议，这块地还该是林凡的。带着你的人麻溜滚。是，我这就滚，走。我可是帮你解决了大麻烦，怎么样？要不要跟我一起去吃个饭？没兴趣。既然如此，那我要使点手段了。红葵小姐，你这样做不太合适吧？林凡他都没有同意你就打晕他，这样不是明抢吗？有一句话我想对你说，林凡是我看上的男人。你要再多说一句，小心我给你们丹家一点小小的麻烦。哼。红葵，你这是什么意思？让人把我打晕，就把我绑在这里。我什么意思你还看不明白吗？我这么做无非就是让你明白，我能放你走，给你自由，自然也能把你抓过来控制住。所以啊，识时务者为俊杰。红葵，你可真有意思。你觉得你很厉害是吧？觉得绑住我的四肢，我就没辙了是吗？不然呢？我想到现在你还没有明白，我一句话就能让漫猜不找你麻烦，这就说明了我的实力。不过我虽然让人跟着你，但一直没搞清楚你是怎么把假古董变成真古董的。后来又在赌石大会上大放异彩，这一切都说明你深不可测。所以跟着我干吧，以后包你享不尽的荣华富贵。红葵，我跟你表达过我的意思，我喜欢自由，不喜欢寄人篱下。所以又一次拒绝我？对。那我只好来点硬的。最后再给你一次机会，答应我，否则我让你这里永远硬不起来。你想编了我？对啊，我数3个数，3、2。我是不会答应的。既然如此，我红葵得不到的东西，
别人也休想得到。你怎么这么大力气，连绳子都能撑断？你要真的密切关注过我，应该知道我的双拳可以打碎子弹，何况这区区的绳子。既然你这么厉害，那不如把我征服了呗。我才不会征服你这种女人，我现在只想杀了我。来，捅死我，现在就捅死我！怎么不敢啊？来啊，刀给你，杀我！红葵，你可真是变态！以后我们井水不犯河水，你要再敢招惹我，我就真杀了你。红葵，这一刀只是警告，别以为我是在吓你。哼！林凡，我究竟是哪儿做的不满意，让你一直不愿跟我合作？我一定不会放过你，等着！哼！老板娘，我看到林凡那小子刚离开了，要不要拦住他？没事儿，继续密切关注林凡的动向。好。谢天谢地，林凡终于出来了，没事吧？没事。你怎么带了这么多人？带了这么多人有什么用啊？在这里从夜晚等到了天亮，也不敢冲进去救你，只能在这干等着，祈求你平安。你为什么这么担心我？我们之间只是合作关系。因为你是我的救命恩人啊，我担心你嘛。嗨，我有主角光环，你看我这不什么事儿都没有吗？咱们可以马上离开这儿了。大小姐不好了！管家刚才打来电话，说老爷子出事了。出什么事儿了？哎呀，我也不知道，他电话里也没说，就说好像是在努巴将军府出事的。努巴将军现在要求咱们把所有的身家拿过去，去赎老爷子，不然就枪毙老爷子。什么情况啊？爷爷他做人一向很小心谨慎的，从来不会去惹军阀的人。走，去那边将军府看看。好。哎呀，哎呀！爷爷，乖孙女，你可算来了，爷爷的魂儿都快吓飞了。到底是怎么回事啊？今天一大早，努巴将军让我来府上，这一不小心，我把花瓶打碎了。是古董花瓶，可不是装饰品。努巴将军，就算我爷爷不小心将您的花瓶给打破了，但是也不至于说要枪毙了他吧？再说，您这一个花瓶能值多少钱？丹兰小姐，那可是七彩姬芭蕉瓶，是我最喜欢的一个花瓶，价值几十亿，你说值钱吗？七彩姬芭蕉瓶，爷爷，这个瓶子很贵的，您怎么一不小心就给它打破了呢？是努巴将军非让我看，然后我就拿起来看。可是，一拿到手里，瓶身很滑，然后就掉地上。瓶身很滑，你是不是故意给我爷爷下套的？哼，丹兰小姐，你这话说的可就耐人寻味了。我有必要跟你爷爷下套吗？是他打碎的，就是他打碎的，要赔偿。如果不赔偿，当着你的面毙了你爷爷。你说赔偿多少？你们当家的全部资产。你干脆去抢吧。丹兰小姐，如果这样做的话，可就别怪我不讲理了。哎，不就是一个花瓶吗？没必要弄这么紧张。这没必要举枪吧？你是什么玩意儿？有你插嘴的份吗？将军，
我的意思是，我要是能修复这款花瓶呢，是不是这件事就可以告一段落了？哦，小子，你说的可当真？当真。好，若你能修复了这花瓶，我不仅会放了丹兰和他爷爷，还会给你一笔钱作为奖励。那有多少奖励？哼，果然是个爱财的人，我喜欢。我可以给你1个亿，但你若修复不好，我的枪可是会把你打成马蜂窝的。没问题。林凡，我知道你想保护我，可是这种时候不是你能逞强的时候。不逞强能行吗？人家枪口对准你和你爷爷，我能见死不救吗？可是那花瓶都碎成片了，你要怎么修复啊？这你就别管了，我就是能修复。鲁霸将军，我能够修复这个花瓶，不过我需要一个单独的房间，其他人不得进来。可以，我满足你这个要求，谅你在我房里开门也跑不了。给他准备一个单间。是。乖孙女儿，这个男的什么人呢？他竟然大言不惭地说能修复花瓶。爷爷，我之前跟您说过的，他就是救过我的人，只不过你们没有见过面。哦，勇气可嘉，但他会修复花瓶吗？我不知道啊，他之前也没有跟我说过他会修复花瓶啊。那万一他修复不了花瓶，那相当于我们连累了他，说不定连小命都会搭进去，到时候我心里会不舒服啊。只能祈祷了。之前双手变异技能升级了，说是可以修复古董，但前提是必须得是真古董。希望这个古董一定是真的。虽然是在帮助丹兰，但是我也想借着机会搭上鲁霸将军这条线，那样我在金三角应该就没有人再敢动我了。双手修复，让我来看看你的神奇之处吧。我去，这也太神奇了吧！居然这么快就修复好了一个花瓶。七彩姬芭蕉瓶修复完毕，解锁双手新技能探知天才地宝。我去，这双手技能升级了，居然解锁了探知天才地宝，这技能牛逼啊！不过眼下得先把这个古董的事情给解决了。也不知道这古董能不能修复好，要修复不好可就麻烦了。你的担心是对的，那个小子如果今天修复不好古董，不光我要枪毙了他，你和你孙女也要一起死。果然没修复好，这下我们该被枪毙了呀！对不起，是我连累了你。小子，你果然没有修复好我的古董，看来你果然是在说大话。若没修复好花瓶，那这是什么？七彩姬芭蕉瓶。这真是七彩姬芭蕉瓶，你是怎么修复的？明明刚才进这屋子才2分钟时间。好神奇啊！
这古董花瓶就这么被修复了？林凡，你是怎么做到的？靠我的双手做到的，区区一个花瓶，轻而易举的简单。这不可能，这古董花瓶刚才还是碎的，就算再牛逼的能人，也不可能在短时间内修复的。完全一模一样，小子，你该不会是拿了个赝品来糊弄我吧？努巴将军，这可是你的地盘，我要敢糊弄您，那岂不是要人头落地啊？你要再不信的话，可以找个专家鉴定一下。不用，我自己就是研究古董的专家，这东西我看了，是真品。不过，我好奇的是，你是怎么在短短的时间内就把它修复完好无损的？靠我的个人能力。靠你的个人能力？我现在越来越喜欢你了，小子，有没有兴趣跟着我干？鲁巴将军，我这人比较喜欢自由，不喜欢被拘束，所以还是算了吧。好，给他取1个亿的支票过来。去。鲁巴将军，我其实没想过要你的钱。那你想要什么？鲁巴将军，我是想和你交个朋友，跟你称兄道弟。小子，你不要我的酬劳，就为了跟我交个朋友，你很有魄力。在金三角，跟我交朋友的人都是身份地位相匹配。不过你的能力我很欣赏，我交下你这个朋友，以后我就是大哥，你就是小弟，有什么困难，记得报我努爸的名。好的，大哥。孙女儿，你的朋友好厉害啊，居然这样和努爸交上了朋友。是啊，真为他高兴。去设宴款待，我要为我的兄弟林凡设宴招待。哎，吃饭就不必了，我今天还有急事儿，我先走了。改日，好，随便。送客。将军，这么好的计划，就这样被那个小子给破坏了呀！是啊，本想借着打碎花瓶之事吞了丹家的资产，却没想到丹兰身边会有修复古董的高手。那要不要小的带几个人，把那个林凡给暗中做掉？做你大爷！既然已经做了兄弟，已经交了这个朋友，就没必要再翻脸了。还有，我现在突然感觉林凡很有意思，能在短短2分钟时间内修复好这个花瓶，此人一定有着非比寻常的本事。和他交朋友，说不定日后还能助我一臂之力。林兄弟，我敬你一杯。哎，这次要不是你，我可能就被枪毙了。老爷子，您客气了，我跟丹兰是朋友，能遇到的事情能帮就帮。小兄弟，我再敬你一杯。虽然我们丹家资产雄厚，可是在这些财阀将军面前还是唯唯诺诺，不像你通过修复花瓶就能和努霸将军结成朋友，可见你的头脑清晰，是可造之材。来，我喝了，你随意。哎，老爷子，我不能再喝了。再喝一杯。哎呀，爷爷，你已经把林凡给喝醉了。他不醉，你怎么能有机会？爷爷，你这话是什么意思？傻孩子，这都听不出来？我把话给你挑明吧。他能这么短的时间把花瓶修复好，可见他和普通人不一样啊。
而且之前我还听说他救过你一命，而且还发现了铜矿，这种种的种种，足以说明这小子非比寻常啊！爷爷，我知道呀，我一开始也觉得他很神秘，我之前已经对他表示出了那层意思了，可是他给我打晕了。哎，这小子是个直男吧？我孙女儿这么漂亮，他都没看上。嘿嘿，没事没事，这不醉了吗？你们就把生米煮成熟饭。真的要我这么主动吗？这没什么主动不主动的，毕竟这小子和弩霸将军都成为了朋友，我们也要攀着点儿。来来来，乖孙女儿，万事俱备，只欠东风了。爷爷就等着抱外孙了，哈哈哈哈！上一次那么主动把我敲晕了，这一次是爷爷要我主动，而且你也不会再敲晕我了吧？什么情况？丹兰小姐怎么和我睡在一起了？啊！我的衣服没了！不是，她衣服怎么也没了？这昨天晚上到底发生什么呀？你醒了？你醒了？对了，昨天晚上到底发生什么事了？为什么咱俩衣服都没了？怎么还出现在一张床上？昨天晚上的事情你都不记得了？不记得了。那好，我帮你回忆一下。昨天晚上呢，你跟我爷爷喝酒，喝醉了，然后呢，我就给你扶到床上，你就开始酒后乱性，然后你就一下子把我逆推到了床上，你就开始，我就……哎呀，喝酒真误事。哎，你穿衣服干什么？啊，你该不会是想穿上衣服，提上裤子就不认账了吧？我可不是那种人啊。林凡，啊不，孙女婿啊，你不用那么紧张。你和我孙女儿在一起的事儿啊，我举双手赞成。哎，把牛鞭汤喝了。出来吧，有什么好害羞的？我都不害羞。老爷子，我不用多说，都是过来人了。而且跟你说个掏心窝子话，我们丹家人也是大夏人，只不过在这儿安了家而已。你要是愿意啊，我们丹家的财产可以让你和我孙女儿一起继承，而且还能带回大夏呀。还有这种好事啊！看你喝的跟个小老虎似的，这下心里美滋滋的吧？不过有件事情呢，我先跟你说清楚，
我们丹家的矿产呢，跟别人家的矿产是不一样的。我们啊是给那些淘金客自由的，而且还会给他们发放工资。这么好啊！老爷子，不好了，咱们丹家的矿区出大事了！出什么大事了？一点规矩都不懂吗？老爷子，是我没注意场合，但这次您真得去看看。矿区正在开发黄金的时候，突然坍塌出来一个洞穴，有很多人以为是挖到什么墓穴，但是进去的人再也没有出来过，甚至里面还传出了很恐怖的鬼叫，工人们都说是挖到鬼洞了。这么严重？我马上去看看。啊，我也去。丹老板，你可算来了，您赶快看看吧，这突然裂开的洞太诡异了。是啊，刚才有2个人不小心掉下去了，然后浑身上下都像是被硫酸腐蚀了一样。岂止啊！刚才咱们是不是好像都看到洞里面有一双骷髅爪子伸出来，想要抓住咱们的脚踝拽下去啊？对，太恐怖了，大老板，我们不敢在这个矿区干了。您把薪水给我们算一算吧。你们都别紧张，我看看这什么情况。这里面也太黑了，我什么也看不到啊。看来这是个深不见底的垂直山洞啊！啊，什么情况？我的双手怎么突然那么火辣辣的烫？哼，没想到我刚解锁了双手新技能探知天才地宝，这双手就主动帮我探知到这洞里有天才地宝啊，还是七彩七叶草，还有一头凶兽在守护。现在这个洞里面究竟有什么东西，也估不出来。我需要知道里面有什么东西，你们谁下去一探究竟，我可以给钱。哎，给钱也不能下去啊，毕竟命更重要啊。之前有几个人掉下去了，现在生死不知呢。说不定里面是怪物的巢穴呢，我们才不愿意当炮灰呢。对啊，哪有什么怪物，别自己吓唬自己。还是我下去看看。你下去？不行，这洞里藏有什么诡异的东西，谁都不知道。万一你下去上不来，我怎么活啊？没事的，你对我的了解还不够深入，以后就会发现我还有更多的实力。你别逞能！又有人掉下去了，这地洞在慢慢扩大呀！这地洞裂开的不稳，快找梯子，我亲自下去看看什么情况。还是我去吧。你们2个别紧张，先冷静一下。爷爷你怎么了？什么情况？怎么突然吐血了？没事，老毛病了，血多，吐一吐就习惯了。什么老毛病啊？我以前怎么不知道你有吐血的习惯？走吧，先去医院吧。你们2个千万别下去，先报警让警察来。老爷子，别硬撑了，你的身体需要住院啊，根本不是什么老毛病啊。住院也只能花钱续命，也续不了几天的活命了。毕竟没有七彩七叶草，只有等死的份儿了。花钱治病，七彩七叶草，爷爷什么情况？没事。你说，老实说，我刚才都听到了。好吧，老爷子其实得了一个怪病，医生说只有七彩七叶草才能救，不然就没多久活头了。谁也不知道什么时候就倒下了。七彩七叶草，这可是一个罕见的药材，上哪儿去找啊？而且这草是草中极品，生有7片叶子，每一片叶子都有生死人肉白骨的奇效，在黑市上却炒出了天价，现在却是有价无市啊！我知道哪有，我下去摘。这就下去了，这哥们儿呀，
太猛了！你想干什么？你也要跳下去吧？爷爷，刚才林凡都已经跳下去了，我肯定要陪着他一起的。谁都没想到这个林凡会自己跳下去。你要跳下去，万一有什么差池，有白发人送黑发人了，你肯定不能跳啊！爷爷，可是刚才林凡说过了，这个洞下有那个七彩七叶草，不管有没有，我都不能让他一个人犯险。好孙女，你冷静一下呀！我冷静不下来，不管遇到了什么，我都得陪着他。兰兰，兰兰！成功进入地洞，解锁新技能驱邪右手。我靠，我的手可以驱邪，有意思啊！你怎么下来了？我已经是你的人了呀，你到哪我就得跟着你到哪，不能让你一个人陷入这么危险的境地。你这个傻女人，我下来是找七彩七叶草的，不过得其如此，夫复何求啊？林凡，我以后可以叫你老公吗？当然可以啊。老公。这地方的味道怎么闻着怪怪的，酸臭酸臭的那种。先去探探路再说吧。之前虽然用双手探知到了这里面有七彩七叶草，但是具体方位在哪儿也没有锁定，得仔细寻找一下才行啊。走。这洞口都被石头给堵住了，怎么过去啊？哎，老公，那个洞口的下面的宽度正好可以钻过去，要不咱们钻过去？哎，别着急，这洞口的下面有古怪。哎，别着急，这洞口的下面有古怪。有什么古怪？天哪，好多蝎子！哎呀，他们过来了！这什么情况？踩不死啊！别折腾了，这蝎子是邪气所产生的，得先驱邪。天哪，老公，你竟然这么厉害！当然了，淡定一点，我会的还有很多。接下来就把这块石头给粉碎掉。别追了，别追了！人家不过是打了你一下路而已嘛，干嘛要追着人家不放呢？我去，石头还会说话，那更要抓住它了。你要干啥？你挡我路干嘛呀？你这个石头能口吐人言，要是不把你砸开的话，不知道里面藏着什么宝贝。你想干嘛？妈呀，快跑啊！你要摸黑石头啦！怎么感觉突然间那么冷啊？冰属性原石可进行冰元素修炼，从而进行掌控水系技能。我靠，能掌控水系的石头，那不相当于超级异能了吗？这是什么啊？好像是个矿石，但是我怎么从来都没有见到过？什么情况？我刚才好像被这块石头给冰冻了。这是块稀有的石头，凡人不可触碰。哎，你怎么碰这个石头一点事都没有？也没有被冰冻啊？因为我不是凡人啊。你可真逗。走吧，咱们继续往前走。找到了，散发着七彩光芒的七叶草。天哪，七彩七叶草，真的找到了！老公，我以为你只是随口说说的，没想到真的找到了。我一般不说谎骗人的。那我现在去把它摘下来，然后去救爷爷。
别过去，前面有危险。有什么危险啊？这洞中很平静的，放心。这，天哪，好大的一只狗熊！那挥舞的一爪子，这不得把我给拍碎啊！都告诉你有危险了，你知不知道？像七彩七叶草这种天材地宝，一般都会有凶兽守护的。我不知道吗？我只是想救爷爷。老公，你说之前从矿上掉下来的工人，会不会都进这个大狗熊的肚子里了？有可能，咱们一路过来都没有发现尸骨，有可能都进他肚子里了。好了，危机解除了。你这手是什么材料做的？居然能一拳把大狗熊给打死！好了，别好奇那么多了，咱去摘这七叶草吧，一会儿我们就出去了。嗯。我的妈呀，一个草也成精了，还能蹦蹦跳跳的逃走？这有什么稀奇的？要是让你知道我的双手能够变异，你不得惊讶的3天3夜睡不着觉？成功捕捉天才地宝，升级双手技能，点石成金。哼，不再需要内部结构相似，就能随便点石成金，这也太爽了吧！我得找块石头试验一下。点石成金，给我变！真的变了，真的是点石成金啊！老公，你干嘛呢？没什么。哎，对了，你赶紧拿上这七叶草，咱们去救爷爷吧。嗯，谢谢老公。走，走吧。哎，要是把他的这头秀发全都变成金子，然后他满头是金，那该是多么一幅漂亮的画面！我有个惊喜要给你，你要不要？要看什么惊喜？你把眼睛闭上。点石成金，把这一缕漂亮的秀发变成了金头发。点石成金手只针对物体，不针对人。哎，还说让丹兰披上金子头发，结果还是不行。那就把她的裙子变成金子吧，这样她穿一身金，那画面还挺美的。每日只有一次机会，若不用的话，次日可进行累积。哎呀，使用次数还有限制，还不早说！惊喜呢？惊喜是这个。哎，对了，咱们要个孩子吧？哇，咱们先出去吧。什么情况？我记得咱们进来的时候，明明就是这条路啊。一般这种情况，肯定是遇到鬼打墙了。啊，鬼打墙？你的意思是说，这洞里面有不干净的东西啊？对，你看这四周，都有瘴气包围，不仅遮人视野，还容易头昏。所以啊，我们只要把这个瘴气去除掉就可以了。之前解锁的新技能驱邪右手，现在用来试试。好多血蜘蛛！这是血脸蜘蛛，我之前当淘金客的时候遇到的，它会侵蚀人的皮肤，以血为食，但它本身就是一种中药材。你先退后，
我想办法逮住这些血泪之蛛。老公，我腿脚麻了，走不动了。他们朝我身上过来了。这些蜘蛛这么迫不及待的找我吸血吗？那你试试我之前双手升级的新技能——操控水系，给我冰冻。他们怎么不动了？这是被冻住了？什么情况？搞定！等出去了，把这麦给要破，绝对大赚一笔。你真是掉进钱眼里的小男人。走吧，前方的洞口我已经看到了，咱们出去吧。地下有黑色的河流，什么情况？怎么地下还有黑色的地下暗河呀？哎，不对，流动的黑色粘稠液体不是河水，而是石油。这地下竟有石油矿！双手探索地下未知东西，发现石油相似率80%，可进行变异。这么长的一条河，要是全部变异成了石油，那得值多少钱啊？比金子还值钱！发了，发了！淘金淘到石油矿，绝对发了！老公，你在那傻笑，高兴什么呢？没事没事。绝对有事儿，不然你不会笑得那么贱兮兮的。再说了，我都掏心掏肺的对你好了，你有什么好的事情不能告诉我吗？这要不要告诉丹丹？我发现了下面的油矿。哎，算了，告诉他吧，毕竟我们已经是一家人了。哎，既然你问了，就告诉你吧，这洞下面有油矿。啊？油矿？天哪，那发了！这要是开采出来，我们丹家绝对能成为金三角第一大家族。哦不，是你即将会成为金三角的第一位石油大亨。好了，先出去，改日再过来采。走。爷爷，管家，我爷爷怎么了？你俩跳下地洞之后，你爷爷就晕厥了，再也叫不起来了，连呼吸都时有时无，应该是怪病犯了。我就叫了2个医生过来，现在正在抢救。老爷子救不活了，如果有七彩七叶草的话，或许还有一线生机；要是没有的话，就准备后事吧。找到了，这东西找到了，快给我爷爷服下。我的天，七彩七叶草！丹兰小姐，你是怎么找到的？这可是稀世珍宝啊！是我老公林凡找到的。没想到快死的人还能救过来。林凡，你是我们丹家的大恩人、大贵人呐！客气了。林凡，没想到你不但救了我，还在那洞下面发现了油矿。回头开发完毕以后，所得的利润全部给你。而且我想好了，我这个丹家一把手位置，到时候也交给你管。顺便把你捧成金三角的第一人。那就谢谢老爷子，这杯酒干了。不要客气啊。一家人不说两家话，你们什么时候结婚呢？婚礼的位置选在什么地方？我听林凡的。我还是准备回大夏再结婚。因为那里是我的家，我在这里啊，终究是没有归属感。以前大夏人回大夏非常难，那会儿啊，需要军阀提供出境手续。现在我认识了努巴将军，让他出证明就行啊，那就回大夏。正好我们丹家也去大夏去看一看。那咱们现在就去，怎么样？好啊，
我给努巴将军说一声。好，那我现在去代理点去买机票。手机上买就行了呀，为什么要去代理点？金三角的发展嘛，毕竟不如大夏，还没有那么的先进，网速才3G，所以呢，需要去代理点去买机票。好，那你和爷爷先吃着，等我晚上回来一起吃晚饭。走了。回家。哎，来。老爷子，丹兰去机场这么久了，怎么还不回来啊？这天都黑了。啊，没事儿，代理机场的地点离这儿有点远，过不了一会儿就回来了。啊，喂，谁啊？你猜猜我是谁啊？这听声音像是红葵。恭喜，想不到你还能猜出我的声音。想不想见一下丹兰小姐呢？她现在在我这里做客，你要不要来啊？林凡，你不要来！红葵绑架了我，给你下了圈套，她要用我要挟你啊！红葵，我都没有招惹过你，你绑架丹兰干什么？如果你不想让丹兰受一点点伤害，那你就来你曾经淘金过的矿区。喂，红葵！老板娘，你说林凡这小子会来吗？会吧，那得看丹兰小姐在他心目中有什么地位。如果要是他不来的话，就说明也没什么地位，到时候我就只能吞并丹家，以泄我心头之恨。红葵，我来了。哟，来这么快啊！看来这位丹兰小姐在你心目中地位不低啊。放了她。我可以放了她，但是前提是你得听我的，毕竟你之前就是我的淘金客嘛，你终究是逃不过我的手掌心的。红葵，你之前给我自由，放我走，是你答应好的。现在，你为什么出尔反尔？因为你的能力大了。之前你离开我之后，我亲自派人去调查，发现你的能力简直深不可测。据我猜测，你应该就是靠你这双手特殊的力量，才在金三角异军突起的吧？这个女人太敏锐了，我根本没有露出任何的痕迹，就被她猜出来我的双手有变异的能力。你不说话，看来这是承认了。本来我还只是猜测，但是你沉默，沉默就等于默认哦。把这枚硬币给我变成古董。我和丹兰距离只有20米，她被2支枪顶着，身上还有炸弹。哎呀，如果我出手相救，那么就算躲得开2支枪，也躲不过她手里的遥控器。而且我只是双手变异升级了，并没有变异我的速度呀，这怎么办？不变的话，我就只能按下我手中的按钮，把你的丹兰小姐炸成粉末。红葵，我将这枚硬币变成古董，你就放了丹兰吗？那就得看你的能力了。如果你的能力让我满意的话，那咱们就是朋友，我当然可以放了他。好，一言为定。哼。该硬币材料含有同成分，相似几率达到50%，可以进行变异。变异进度100%，完成变异青铜币。好了，我已经变成青铜币了，你看看吧。你说是青铜币，就是青铜币了。鉴定一下。
老板娘，是真的，这是大夏的青铜币，绝对的古董啊，价格上百万呐！没想到林凡这小子真有异于常人的超能力啊！一枚普通的1元硬币瞬间变成了古董青铜币，1元秒变100万。那如果我们弄几本的这种普通硬币，岂不是再也不用费劲扒拉淘金了？还得看看林凡的其他能力才行。那，把这块普通石头给我变成黄金。喂，你刚答应好了，我只要帮你把这枚硬币变成古董币，你就放过他。现在还让我变？你觉得你有跟我讨价还价的资格吗？如果你不变，我可就要把你的女人炸得粉身碎骨。啊！什么情况？这石头里面怎么蕴含着那么强大的力量？该石头不属于这个世界，来自天外陨石，正在吸收陨石力量。吸收完毕，双手双脚全身骨骼获得超级强化，速度堪比闪电，身子犹如铜皮铁骨，力量可轰开一座大山。啊！我的天，被红葵认为的普通石头，居然是一颗天外陨石！哈哈，这下子可逆风翻盘了我！你笑什么？还不赶紧把我的石头变成黄金呢？我就算给你变，你现在也拿不走了。啊！你，小子，杀老板娘，该死！没事吧？没事，有点被吓到了，我还以为咱们都要死在这里。我没想到你这么厉害，你的双手还能变异古董金子。哎呀，都是魔术而已，别当真。我觉得做人赚钱啊，还是脚踏实地，一步一个脚印比较好。走吧，回家。哇，老公，这就是高科技的大夏国啊！我还是第一次来呢，好多的高楼大厦。金三角啊，已经被我打下来了。从今以后啊，我要混出自己的人模狗样。